我齐敬春一人替小镇百姓承受这场劫难。三教根底，岂是你小小儒士可以动摇的？齐先生，陈平安，大道就在脚下，走。前辈，千年暗示，一灯即明。天道崩塌，天道崩塌，我陈平安，我陈平安，唯有一剑，唯有一剑，可搬山，可搬山，断江，断江，倒海，倒海，降妖，降妖，镇魔，镇魔，弑神，弑神，摘星，摘星，摧城，摧城，开天，开天。偷春联这种事情，只有崔禅做得出来。这些书在大离京城市价多少？奴婢回娘娘的话，最多60文。看来儒家圣贤们的道理越大，就越不值钱呢。算不上富贵人家的日子，不过还挺自在。娘娘对殿下用心良苦，苦其心志，劳其筋骨。这话就虚伪了。真正受苦的孩子是隔壁那个孤儿。我家木儿可称不上吃苦。福禄街卢氏送来的那几页，连他们自己都不敢翻看的古书呢。我记得其中有门有趣的小法术。天地相通，山壁相连，软如杏花，薄如纸。五指一剑，急速开门，奉3山9侯先生律令。去！有意思，书中记载神通与当今几派术法差异很大。这3山9侯先生究竟是什么身份？可有些人命好，随便怎么折腾都是享福；有些人命贱，生来就是吃苦的。小家伙，日后找我报仇之前，你至少要和云霞山、正阳山、书简湖这3方打交道。等找到我，牛年马月了。记得把锁修好，还有里面那个。天地相通，光阴穿山，神入上旋，念追地细，无念一瞬，急速行下。奉3山9侯先生律令。因为你违背了大英娘的誓言。我家木儿几句玩笑话，算得了什么？你一个小贱种的誓言，又值得了几个钱？
都该死！怎么，王将军觉得不对？虽然不知更多的内幕，但动辄杀伐，我确实觉得不对。不愧是归降卢氏王朝的头号猛将王义府啊！八进五人说话就是硬气。王将军是讲道理的人，如今身处一个阵营，别一言不合就打打杀杀的，我很不喜欢。不过这人呢，总是会把菩萨心肠当成天经地义。不如将王将军舍了性命尊严也要保护之人送入皇宫，或是教房司如何？娘娘说得对，属下只是断己之权，不敢乱废。属下知错，全凭娘娘谕旨，万死不辞。今天我要2颗人头落地，一颗是上任督造官宋玉章的脑袋，另一颗嘛，就是这间屋子的主人陈平安。小宝平，你听齐先生说过外面的世界吗？当然说过，咱们浩然天下有9个大洲，我们所在的东宝平洲是其中最小的一个。但即便如此，宝平洲依然藩国无数，王朝如林，奇人异事数不胜数。更别说外面的北距泸州、南婆娑州、中土神州、皑皑州，还有金家。我刚才仔细看过了，接下来顺着铁夫江一路往南，过了齐墩山，到了一个叫红竹镇的地方，就能走水路了，脚程会快上许多。陈平安，鱼。以后钓鱼抓鱼这些事，你都可以教我。还是我来吧，我本来就是照顾你去山崖书院求学的。齐先生说过，富集游学怕不得苦，就是要背着书箱，一边游历山河，一边砥砺学识，两者缺一不可，不然就是瘸子走路，东倒西歪，走不成正道。那如果以后路过竹林，我给你做一个竹书箱。真的？真的。我想此行山高路远，竹林肯定能遇到，说不定还能看到刘宪阳说的那个天一样高的山，最广阔的河，还有……宝平，如果未来我遭遇意外不在你身边了，你也不要害怕。那些山虽然看着远，但只要咬着牙，脑海里想着不管怎么样走到山脚就好，就真的能走到山脚。陈平安，你不能抛下我，我什么都不懂，一个人肯定会傻眼的。收！我是说，你一定能够走到山崖书院，而且你会读很多书，见很多世面，说不定就能成为天下第一个女先生、女夫子呢。陈平安，你头上的簪子是齐先生送你的？是啊。这是齐先生的先生送给齐先生的，然后齐先生又送给了你。那从今天起，我就喊你小师叔好了。为啥？这样的话，如果哪天你打算丢下我，就会想，我陈平安可是李宝平无比敬爱的小师叔，这样就会有一点舍不得啦。哎，能不能不当什么小师叔啊？放心，我不会丢下你的。不行。那我不给你做小竹箱和草鞋了。啊！世上哪有不给我做小竹箱和草鞋的小师叔啊？爹，那个泥腿子凭什么跟小姐这么亲近？陈平安，你家门锁不知被谁给弄坏了，放心，幕后罪魁祸首我一定帮你查清楚。
爹，你给陈平安找的剑修到底行不行啊？不行。阮师，我再买下神秀山周边4座山头赠你，如何？多此一举。你为何执意杀陈平安？不惜花费如此大的代价，以至于让他离开大黎边境再下手也不行。圣人面前无虚言，我家木儿马上就要进入大黎京城，到时候会有一场大机缘降临，未免节外生枝，扰他心境，我必须尽早斩草除根。阮氏只管开价，只要你肯点头，我甚至可以说服陛下，为阮姑娘将来正道大开方便之门。不但我本人，就连国师崔禅、藩王宋长敬，都可以为阮姑娘正道助一臂之力。以后你不要进入龙泉县地界，否则别怪我出手打女人。啊，罢了罢了，大不了就等到了大黎边境再说。爹，我们要躲到什么时候？既然小姐不想我们跟着，就见机行事。怎么，不服气？难道忘了是谁把你教训了一顿？我可是武道2境，要不是当时在小镇，你不许我运转气机，我一只手就能撂翻他。那个少年境界虽然不如你，但底子比你扎实。除非是点到即止的切磋，否则你赢不了他。而且当初人家还不忘拉你一把，换做爹，不给你加1瓦片，就算厚道的了。所以说他傻呀。咱们二公子说过，妇人之仁，活不长久。爹，朕要领一将，保护小姐。宝平，身后。小师说，书上说，这世间有山精鬼魅、妖物作祟，他们性情暴戾，喜欢以人心肝做下酒菜，尤其是读书人，则会最为险难。你平时看的都是什么书？守一，怎么是你啊？我们决定赌一把，和你们一起去山崖书院。别说这些了，那边有个怪人。谁？出来！你就是陈平安吧？故意绕开主路，专挑这等险地。这陈平安人小鬼大，谨慎得很呐。不过是志同把戏。跟好他，等出了大黎边境，去人头复命。没有外伤，皆是被浩然罡气震碎经脉而死。
动手的定是名武夫，走的还是霸道至极的路子。想必是娘娘飞书中提及的圣人阮琼。无妨，除了大力地界，他便有通天的本事，也不敢阻拦了。那伙人碰不得，这两个就当是补偿了。不要打草惊蛇，速战速决。你就是陈平安吧？你好，我叫阿良，善良的良。我是一名剑客。剑客？暂时找不到配得上我的剑，所以只好以此代替，用来羞辱天下用刀之人。哎，别这么严肃，自己人。我会送你们到大黎边境的野夫关，在那之前，我们结伴而行，有个照应。你怎么会知道我们的路线？因为我猛呀。龙王打哈欠，能吸进去一条江，真是好大的口气。朱可叔叔，朱露姐姐，原来你们一直跟着。陈平安，我是李家仆役朱和，这是我女儿朱露。我们此行奉老祖宗之命，护送你们去大隋。小师叔，对不起，我怕你不喜欢他们，就骗他们去小镇东门了。喂，叫阿良的，今天不把话说清楚，我就当你是我砥砺武道的磨刀石了。你认识阮师傅？久闻大名，听说他女儿出了的愈发清新动人了。你再说一遍。我是风雪庙神仙台魏晋。我叫阿良。能不能借我喝两口？记得还我。都说魏晋为情所困，这只杨戬壶中蕴藏的剑气精纯浩瀚，透着一股哀伤，应该是他不错。更何况以魏晋的修为，想要从他手上杀人夺宝，那此人的境界岂非登顶？陈平安，你可以放心，他是我从风雪庙请来的帮手，会送你们去到大理野夫关。凭什么小师叔和我要带上你们两个拖油瓶？喂，我们好歹也算生死患难之交。你，石春家和董水井确定不一起吗？他们都有了好去处，只有我俩。不跟你们混，那可就真当乞丐了。那就一起动身。哦，太好啦！走喽，走，快呀，快呀！哎呀，倒霉孩子，下来！你算哪根葱啊？我是你失散多年的爹，亲爹。难道这小王八蛋的爹娘真有一段不可提及的伤痛往事？哈哈，上当了吧？跟我斗！哎呦，谁且小么多呀？阿良，
你要是考虑把梨子送我，我回头让我娘改嫁，咋样？小笨蛋！不听，我们念经。小笨蛋！大笨蛋！你是不知道我的厉害。是吗？你有多厉害？剑道至高境界，无剑胜有剑。净吹牛！想当年，我一人独战10大妖王，只见我一招云龙出海，霎时间天地色变；又见我一招长虹贯日，如入无人之境，杀的那大妖是跪地求饶。再比如这招跳灯看剑，此招一出，那是地动山摇，风云变化呀！哎呀，下午心情不好，这剑法演练的不尽人意。高人出剑一定要看心情，我俩不才，大风大雨才有兴致，出剑能快到水滴不沾身。看啥看？老子脸上有花呀！哎，你们还有没有一点慈悲心、怜悯心了？看，让你们看，多找个趁手之物的。我去山上找，今天高低让你们见识见识上乘剑术。我去找他。我陪你去，这天气容易出事。不用，我以前在山里采药，多遇到这种天气。我清楚地记得，阮师傅叫他的名字是魏晋。不可否认，这2天他很有意思，但也很有问题。他的身份总要弄清楚才行。朱伯伯在这里照看，我才能放心。多加小心。总算来了，可否等我喝完这碗酒啊？娘娘，那个倪萍香少年是殿下的心结，他该死。但宋玉章是皇上钦点之子的官员，建造廊桥有功，为何要杀他？小镇廊桥，风生水起4字有多少笔画，就有多少宋氏子孙在此凄惨枉死。既然宋玉章知晓了此事内幕，那他就必须死。可真正让他必死的，另有其事。能不能帮我捎一句话给宋继新啊？如今应该叫宋牧了。说那个叫宋玉章的家伙，这么多年一直都想跟他要一副春联儿。真当他是你的私生子了？你这不是找死是什么？宋牧是他私生子的传闻闹得人尽皆知，他宋玉章非但不知收礼，还敢对宋牧流露出父子真情，真是该死。我宋玉章年少时喜读游记，看到东保平州最南端的老龙城，常年有大潮拍岸，天下壮观。那就当这一碗大梨酒是那南海大潮之水。原来读书人也有大好头颅。就是不知道这另一颗人头又能有几斤几两。阿良，陈平安，跟你一路着实辛苦，想向你借样东西。你跟踪的那个废物，纯废物而已。不瞒你说，如果你留在那个五福身边，
或许还能再多活几日。很不巧，是你的小心谨慎，送给自己的性命。一个7境武夫，一个8境修士，围杀一个5到2境少年，有点意思。阿良，别留手，用全力！遇到过一位比你有趣太多的少侠，经常听他念叨一句诗：“野夫怒剑不平视，磨损胸中万骨刀。”如何？是不是觉得这句诗很适合这种天气，杀人之后拿出来读一读？阿良临走前有说什么吗？他说要去见一位少年，那个少年拿走了一件他志在必得的东西。对了，他还给你们留了份礼物。我来找你，是为了你头上的那根簪子。是不是觉得自己要死了？你到底是谁？我叫阿良，善良的良。我来找你，是为了你头上的那根簪子。这根簪子很普通，只是普通的玉簪。你说了不算。你到底想要什么？你能不能放过他们？退一万步说，那根簪子是寻常的文人事物，也不属于你。退一百步说，那可是齐景春保存了这么多年的东西。我不相信没有暗藏玄机。如果只退一步说，那就更厉害了。它甚至可能是一只文脉薪火相连的幸运。陈平安，你觉得戴在你头上合适吗？这是齐景春的先生的遗物，也算是齐景春的遗物。你亲手折断簪子，我不杀你。我从不骗人。还真有点像。
早就该想到的。按照穷秀才的脾气和齐景春的性子，传下来这么跟普通簪子才是正常。拿回去。以后别做傻事，哪有死物比人的性命还重要的？活着，就是这天底下最大的道理。不管怎样，活着就有希望。记住，以后不管遇到什么，都不要对这个世界失去希望。阿良，你认识齐先生？阿良，你教我剑术吧。左师兄说不过我，就动手打我。崔大师兄装模作样拦架拉着左师兄，但我瞧得可清楚了，他的手早就悄悄松开。齐景春对这个世界很失望，那是他的事。你陈平安别学他，你还没有见识过这个世界的好与坏。更何况我阿良又不是读书人，你陈平安暂时也不是，所以，知道吗？你拿走了一样我以为是囊中之物的东西，我甚至已经在那个地方刻下了一个字，结果等我屁颠屁颠回来，是这么个惨淡光景。所以，你以后没有本事在那里刻下2、3个字的话，看我不休你！阿良，你能不能说些我能听得懂的话？可以啊，我叫阿良，善良的良。对对对，我是一名剑客。就这么定了。我会送你们到大理边境，相信到了那个时候，那帮孩子也能轻轻松松远游求学了。暂时不会有乌烟瘴气的事，但在那以后，你就得自求多福了。能不能带他们走到大翠山崖书院，能不能活着回到大理龙泉，全看你自己本事。阿良，谢谢你。我之前觉得你不像个好人，但现在我可以相信你了。不信哪够啊！你小子以后见到我这种绝世高手，要发自肺腑的尊重，知不知道？阿良，你那么厉害，你打得过朱和？哎，陈平安啊，你怎么比齐景春当年还讨人厌啊？哎，阿良。陈平安说你昨天晚上上山拉屎去了，因为这样就可以不擦屁股。是陈平安说的啊？阿良，你人帅脾气好。我有一个姐姐，要不要以后介绍你们认识认识？她叫李柳。名字虽然难听，但人可漂亮了，绝对不骗你。林守业和董水晶2个色片都眼馋我姐呢。难怪这臭小子走了这么久，脚底板连个水泡也没长，看来从小就被高人打体魄。哎，李怀，我那老丈人姓甚名谁啊？他爹叫李二，小镇出了名的酒鬼混子。李怀没少因为他爹被人嘲笑。小兔崽子，身在福中不知福呀！有心事啊？要不要喝一口啊？再试一口。
不贪杯才有乐趣。什么好东西，我也要喝。哎呀！哎，去，滚一边去！阿良，干你娘！前年年夜饭我就用筷子偷偷蘸酒喝了。再说，我从小就被我爹丢在药酒桶里暴打的。别担心，跟我说这个。小师叔只是太忙了，他会记着的。陈平安躲哪儿偷懒去了？还不回来？我家小姐怎么能受这些委屈？老祖宗赏赐的宝贝，镇妖铃。怎么不想啊？若无妖物靠近，天天乱想，那岂不是遭了大罪了？祝贺叔叔，你找我来，是有什么话想说吗？陈平安，那我就直说了。因为搬山园的事，你和朱露有些误会，请你不要放在心上。这次护送，不敢说我们本事有多高，对宝平小姐，绝对是一片忠心。我明白的，有你们在，我就放心了。这少年不但体魄坚韧，心性更是稳中有细，难怪能正面硬抗那道半山原。换作是我，恐怕没有这般胆量。舒和叔叔，陈平安，五人生境，没有生死一切的历练，注定是走不远的。若无法一鼓作气往上攀登，就只会消磨意气，再而衰，三而竭，彻底断了登顶之路。陈平安，你身子骨打得很不错，一点不输给那些在药罐子里泡杂的毫发子弟。如今逆势泥胚境，马上就能跻身五夫的第二境木胎境了。这股好不容易聚起来的气，别轻易散了。此地不宜久留。怎么说？两人皆是一刀毙命，经脉皆碎。风雪庙何时这么天下无敌了？随便跑出来一个莫名其妙的家伙，就能杀人跟杀鸡一样简单。杨花，报上他们的名字，死人也有名字。是，李侯，武道第7境宗师；胡英林，第8境修士，兼修飞剑和道家符箓。两人20年间从未失手，更是为娘娘出生入死，为我大黎立下汗马功劳。好啊！我记得那齐敦山黑白子，彼此厮杀吞噬已持续100年，如今不知道怎么样。仅剩1黑1白2紫，吃人无数，是否需要礼部出马围剿倾诉？不必，留着有用。是，我倒要看看你有多大本事。我想杀一人，还没人能拦得住。小师叔，那边有竹林，好看吧？小宝平，马上入夜了，再好看的竹林也不能过去，要小心。怎么又是鱼汤啊？小兔崽子，别挑3拣4的。那，如果以后路过竹林，我给你做一个竹书香。李宝平，小师叔已经很好了，要知足。阿良，你其实不是阮师傅找来的那个魏晋吧？那家伙9品奇差，哪有我半分潇洒？我教了他一手上乘剑术，那小子茅塞顿开闭关去了。嗨，葫芦是酬劳，毛驴嘛，我帮着照顾而已。练武之人，不能喝酒的。嗨。阿良，这次远游大隋，其实我很怕自己做不好。哎呀，你做的已经足够好了。
这一路上你就没有睡过踏实觉，不仅要守夜，还要磨刀喂驴，更要计算每一个人的脚程，还要提前打探路线。光是生火做饭，这帮小崽子们就众口难调。哼，换成是我，早撂挑子了。唉，可你陈平安也只是个屁大点的孩子呀。不哭，啊，是不是小师叔做的不好看？小师叔只见过一次小书香，等以后见着更好的了，你告诉我。没有比这个更喜欢的了。果真是人心如花墨，既想要而生啊！蛇有蛇路，鼠有鼠路，变风食水，吃土下套。我去四周布些陷阱，兴许中午能有不错的收获。祝贺叔叔啊，山路不好走，你们换上这个吧。哎，我随后就到。谁稀罕？我自己能走，真当自个儿领头羊。放心。哎，陈平安，这是你自己做的，莫猴儿怪。主路。我回头多给你做一些草鞋吧。我虽已知五福五境，但从未离开小镇前去实战。若真要对付古怪东西，怕是悬。为保万一，只能如此了。分历经山神符一张，脚踏魁罡二字，合其一口，可将山神土地皆取一山，气与地连。啊，这张符箓可承受不起月子的重量，我劝你起个别的月子得了，省得请神没成，还惹恼了山神。阿良前辈，这茄墩山真有那土地或是山神盘踞，为何还有这么重的阴煞气息啊？谁跟你说山神土地就一定是好人呢？小师叔呢？小师叔怎么还没回来？啊！阿良前辈，你去找陈平安，我继续完成这道搓壤成山诀，如何？好。啊，那你自己小心啊。三山九侯先生律令，是。完了，山神作祟！我们不要自乱阵脚。干你祖宗18代！屁大点本事没有，害人算你最厉害！
可怜西岐躲了几百年了，好不容易等到大理朝廷敕封山水正神，媳妇熬成婆，结果你给老子喊出来了你！有本事自己去杀那对畜生啊！啊！你在躲谁啊？那几个玩好事，去吃他们，就不用惦记我的臭皮囊了。你也配做土地神人？老天爷真是瞎了眼！别能赢！爹，住口吧！别过来！我毕竟是土地神器之一，你吃了我，将来那些山水正神一定会给你下绊子的。你吃了儒家小娃，为走将化龙奠定基础，你同样吃了我，顺利篡位成下一任山神。好算计呀！我认栽，小老儿认栽了。郑少廷，我不想死！有天下最好的小师叔，所以我才不怕你。好，魏天聪，我来对付他。你过来啊！莫非山炼是空的？叔叔！
来呀！他为什么回去了？不对，这两条蛇灵智已开，为何不来月湖？他们好像不为吃人，像是在拖延时间。挣扎了！这孽畜故意不着急吃掉你，无非是在等你完全激发气血，否则哪怕吃了你，仍是消化不掉你的精气神。要晓得，那才是真正的大补之物。束手束脚，窝囊是死，不如放开手脚，痛快一战！孽畜可不只是肉身强悍，他在100余年前吞吃了一位中武境炼气士，如今我们也修成了1、2门道法。快把此决踩平，我就能不受此符束缚，助你们一臂之力。快呀！再犹豫就来不及了。难道你们要眼睁睁看着自家长辈立剑战死吗？朱露，别去，他们有可能是一伙的。两条孽畜全都不拦你，就是想让你踩掉那个字。你动动脑子！一伙儿的，阿良前辈呢？他怎么不来救我们？我不管，我要救我爹，我要救他！你们根本就没有人在乎他的生死！真是费劲呐！救父心切，理解，榆木脑袋，同情。按照约定，我帮你们对付那个藏头藏尾的斗笠汉子。至于这些家伙，随便你们处置。骗人！你骗人！大黎这次封赏山河神奇，我撑死了就是恢复土地正身。可你爹竟然喊出了那位先生的名讳，实在是震撼人心呢。等于帮我魏博重新钦定了土地之身。若是他当时写出月字，我此时可能根本无需大黎敕封，就已是齐顿山的正统山神了。那个阿良呢？不拜山头也就罢了，
还敢做我的交椅，还从中作梗让月降赐，给我滚出来！滚出来！你找我？哎，前辈，今日误会，是我唐突了。你们仨配合的真是天衣无缝啊，尤其是那张狂的笑声，很精彩，我喜欢。啊，都别动！哎呀，快夸我，夸我呀，使劲夸我，我金夸，再肉麻我都接得住。阿良，你是不是又拉出去了？你要是晚一步，以后就没人陪你一起撒尿了。你大爷！小师叔，不打紧。爹，慢点。大难不死，必有后福啊！爹，您别说话了。多谢阿良前辈出手。到了红烛镇，请你喝新酿的杏花春。哎，老朱啊，大恩不言谢嘛，记在心里就好，说出来显得没那么有诚意呀。听见大姐，不要再戏耍小的了，杀了他们！为什么？他们跟我无缘无故，无冤无仇。无缘无故，那两条畜生差点吃了我们，此人更是幕后的罪魁祸首。你明明有这份能耐，为何不做？这两条孽畜怎么就杀不得？对啊，你这口气倒像是我未过门的媳妇儿啊！不行不行，我其实喜欢年纪稍微大一些的，我喜欢这样的。你不可理喻！鹿儿，不可无礼，一切交由阿良前辈自行处置。好啊啊，那我就说了算了啊！老话说得好，做人留一线，日后好相见。可害我受了这么大惊吓，没有一点补偿就不合情理了。我的亲娘嘞，头一回做这么大的乌龟。阿良，你总算做了件善事。哈，我要是有阿良的本事就好了。你能吃苦？当然，吃不了。那你就多看点书，争取以理服人，以德服人。我娘说过，谁吵架嗓门大，谁就有道理。我家本来就穷，我爹没出息，我姐也扭扭捏捏的，注定要嫁人。我就怕，等我娘老了以后，吵架吵不动了咋办？我要是靠讲道理，我们家岂不是得被人欺负死？所以，阿良，你什么时候再做一件善事啊？这李怀不得嘚瑟死，到头来反而我们宝平的小竹香最普通了。这片竹林算是他未播的老底子，积蓄了100年的山地灵气。如果我是他，宁可多舍弃些竹子，换心中畅快。对于我来说，胸中那口气是否纯粹，要远远强过积蓄什么山地灵气。哎，之前跟你说的那件事，考虑的如何了？我会试一试。
我希望你们能坐镇落火山，帮我看家护院。但进山之后，不可为了保父而杀人。当然，如果是出于自保，另当别论。听得懂吗？除此之外，我还有4座山头，但目前被圣人阮师傅借走了3座。离珠洞天虽然落地，但气数萦绕。你们应该懂得近水楼台的道理。奇墩山比起我家的山头，灵气肯定远远不如。你们在我家地盘上修炼，应该会事半功倍。你们是阿良降服的，他愿意放过你们，我不好说什么。但如果我有阿良的本事，你们敢惹我，敢当着我的面胡乱吃人，今晚的宵夜就是对蛇肉。别插手，祸兮福所倚，福兮祸所伏。他陈平安是有，你也是有。大仙，这是何意？哎呀，我的宝贝们！你这压箱底的家当，是不是来自珠海洞天？也正是因此惹恼了某位仙人，一气之下摘了你的金身神位。奇墩山土地未剥，在下被前朝神水国末代皇帝敕封为山神，后王朝更迭，大黎宋氏崛起，在下因为某事惹恼了宋氏开国皇帝，又惹恼了仙家朋友，身份一落千丈，终是落得个从土里来回土里去的下场。如今仍算是戴罪之身。哎呀，真惨啊！大仙是如何晓得这根青竹杖的根脚？我曾游历过一趟珠海洞天，与那朱夫人交情不深，一般，很一般。你说，如果换成是我提条件，这对蛇蟒会怎样？二话不说，直接搬家。很好，你保住了半片竹林。大仙息怒，大仙息怒。我听说这对蛇蟒本是神仙棋盘上的黑白子，黑子是屠大龙的关键，所以知道进退，志向深远；而白蟒只是一颗弦子，行事便完全顺从本心。那你还敢让他孤身赴会？你猜他陈平安会不会求我出手啊？那肯定啊，没人会拿自己的命开玩笑。好啊，我们打个赌，我赌他会求，你赌他不会。那要是我输了，你输了，剩下的半片竹林就没了，我还会把你打回原形。敢问大仙，小人赢面有多少？1/10。100%。陈平安，只管狮子大开口，如果真出了事，我肯定会出手，别怕。大仙，这下我岂不是半点胜算也没了？那可说不准，万一这少年身上还藏了些压箱底的手段呢？好处我刚才已经说了，同意与否，你们自己选。阿良必然不会出手。我们家乡有一座螃蟹牌坊，其中有一块匾额上写着4个字：莫向外求。自己都做不到，如何要求别人帮你？这一点，阿良肯定比我更清楚。如果我需要阿良出手才能镇住你们，那你们早晚会无视约定，在我家山头随意伤人。所以，你若只是忌惮他，大可不必。你真的不救他，会死人的。让他自己选择。我看得出，你因为折损一翅的事而恨我，但既然你听得懂人话，也希望你能通人性。答应与否，
你只需要点头或者摇头。丑话说在前头，若不答应，这下出事了。那也是他自己选的。我给过你机会，先来！不愧是他祖宗。哎，他的内胆你吞了便是，增长200-300年的修为不在话下。不过接下来去落魄山的事，还需要陈平安再问你一次吗？相依100年的伙伴，竟真能同类相识。一山容不得二虎，他们可没有你这般读书10里的运气。你看他的样子，其实早有打算。我也是顺水推舟。这个山精魑魅，皆以食为天，给了他威慑，再给点甜头，换来他帮你去落魄山坐镇气运，很划算。哎，少了一缕这么厉害的保命剑气，就不心疼？不心疼，之前攒在心里的一口气总算出了，现在痛快得很。哦，怎么个痛快法？以前我练武就是为了活命，但现在觉得目标可以再远一点，再高一点。你做了比亏到姥姥家的买卖，你知不知道？你害得我输惨喽！你拣选一根好一点的老竹，我要换一把竹刀。就当是你朋友的赠礼了。还有，我那朋友帮你赢下了半座竹林，做人要知恩图报，你意下如何？理当如此，天经地义。哎呦，嘿嘿，坐地分赃喽！哎，规矩只有一条，一人一剑，不许反悔啊！想独吞啊！阿良，分了宝贝，这盒子送我呗。你算哪根葱？我娘改嫁这事儿，你就别想了。但如果你娶了我姐，我就是你姐夫了。那就是你舅子。小师叔，你怎么还不来拿宝贝？你们先拿就是，我最后一个选好了。没关系，小师叔，我帮你选。我给小师叔挑东西。我只要这本书就好，不跟你们抢其他东西。哼，嗟来之食，我才不稀罕。阿良前辈，这真是传说中的英雄胆。这是我给小师叔。哎，你收下吧。以后再寻一只养介葫芦，与之相辅到一左一右，悬挂腰间，招一匹高头大马，穿一袭红衣，策马走江湖。哎呀，谁不喜欢这样的姑娘呢？小师叔，阿良说这把刀可好了。好就收下，小师叔又不练刀。对嘛，陈平安是一名剑客。说话算数，这匣子归我了。哈哈，你有那么多宝贝放吗？还我！我答应帮你在落魄山建造一座小竹楼，做赏景之用。到时候，
我便与黑蛇一同前往。希望我们的这桩善言能够善始善终。好自为之。原来是这样，前尘已矣，新生可期。他如此，我便放心了。福祸相依，不过如此了。真是一叶障目，不见泰山呢。我的眼界终年被宝贝竹林所困，看不到人间因果，心境更是浑浑噩噩。现如今甚好。甚好啊！感谢阿良前辈帮我解开心结，破去魔障。你知道那少年当时为何不喊阿良出手吗？甚至不惜浪费了那道极其贵重的保命手段。莫向外求。是啊，我曾是神水国的北岳正神，后来神水国覆灭，我身份一降再降，沦为如今连证明都没有的土地，更与你们黑白二子结为恶邻。纵容你们的恶行。我本求借着大离重新册封山水正神的机会，恢复土地正身，却从未想过，自古名山待圣人，圣人不来又何妨？我自可潜心成圣。算是那少年送你的乔迁之礼。这蛇胆石是世间最后一条真龙的灵血凝聚而成，天下蛟龙之属，梦寐以求之物。走了，你我便去那落魄山，做那落魄人。阿良说麒麟山的竹子很珍贵，要不要小师叔再给你重做一个，跟李怀他们的不一样？不要，这可是天底下最好的小书香，而且我给它取了个名字，叫绿衣。这是什么配色呀？幸亏小宝瓶够可爱，不然能让人笑话死。阿良。等落魄山的竹楼建成，你给取个名字吧。就叫阿良寒猛楼。那我换一个含蓄些的，就叫猛字楼。听说那人是陈平安找来的帮手。不管他是谁，既然破坏规矩在先，那我大离就要跟他讨一个说法。我很好奇，那个叫阿良的刀客有多强？
那就拭目以待了。朝廷密令，方圆千里之内的山水正神、土地河婆、城隍阁和文武两庙神祇，形成四方围剿之势，皆要出手截杀一位名叫阿良的佩刀男子。若有人畏敌不前或故意隐藏实力，事后一律打碎金身，限制除名。我等生前已为大理战死过一次，如今得享香火数百年，就算拼了金身碎裂，也要让那狗胆恶僚于此束手。红竹镇城隍拜见礼部郎中大人。此次围杀是各位建功立业的大好时机。如今我大理铁骑的南下脚步势不可挡。一旦版图扩张，只会空出更好、更高的位置来，所以就有劳诸位了。定当全力以赴。待会儿到了镇上采买完，就去看看有没有糖葫芦吧。小师叔，咱们买2串小糖葫芦就行，小的好吃。本大爷不想走了。问这种驴干嘛？快滚下来！老子数到3啊！3，我就不。小兔崽子又屁眼了是吧？驴都没叫，你给我叫什么？爹，山野境内通常无法靠近封建的城镇，对吧？那应该可以松口气了。行了，走。你们呢？高老爷，我们请大人行个方便。通融通融，没有护驾官文就滚吧！还不快滚！妨碍关隘通行，依大理律，杖20。我家老祖宗没交代过此事，护牒官文我更不懂是什么东西。爹，护牒官文是通过关术时必备的通行证，大理军法赏罚分明，要么极轻，要么极重。咱们老百姓跟这些兵也起冲突，占不到便宜。哎，等下，干什么呢？护牒官文，挺上道。干你娘的阿良！本大爷要宰了你的驴！拿下他们！等一下，关老爷，我们是从大理龙泉县来的，请问护牒官文哪里可以补办？是郡县堪舆图，只有1州刺史衙署才有资格存档秘藏。说，你怎么会有？真是阎王好见，小鬼难缠。小师叔，怎么办？看来逃不掉了。不是吧？真的啊？且慢，且慢！在下程生，红竹镇枕头驿驿丞，敢问可是龙泉县朱和先生？不知林守一公子是否也在？我便是龙泉县林守一。招待不周，还请各位贵客包涵。都是战场上退下来的老卒，脾气死犟，朱先生不要跟他们一般见识。这些是你们各自的书信家书，早已送至我们枕头驿。林公子，这是你的信。第一封就是宝瓶的。啊，宝瓶，还是宝瓶的。我有3封。怎么连纯平安都有啊？还好咱俩同病相怜。哎呀，想我没有啊？狗东西，给我滚出去！晚些时候我带各位到镇上走走。你怎么还有脸回来？哎，怕你少了个爹呀。小师叔，那个……如果有不认识的字，我会问你的。好。放开，放开！大哥真是的，对我随手抓的小螃蟹、小怀蚩照顾得那么上心，都不知道多关心关心我，也不知道他会不会被二哥欺负。哎，竹露姐姐，二哥提到你了，他
他说亲眼见到了之前跟你提过的大离烽燧传递信号的太平火，像是一条火焰长龙，很壮观。小姐，公子还说什么？不得无礼，要叫二公子。爹，你怎么这么古板？说的可多了，你慢慢看吧，别弄丢就行。猪怎么回事啊？满脸春风的，比平时还要漂亮几分呢。家家有本难念的经啊。大家好。你慢点。各位可在此许愿祈福。让我看看，我看看。阿阳，你这次丑绝人寰，还不如常平安呢。也没比我好多少。喂，如果有一天你在一个很出名的地方做了一件很出风头的事情，你会刻一个什么字？我会刻自己的姓氏吧。真俗气，比起我刻的那个字差远了。也正常，毕竟像我这样的奇男子，凤毛麟角啊。小师叔还可以刻我的名字，比如宝瓶的瓶。如果可以多刻几个，那就刻上心爱姑娘的名字。那你可要祈祷他最好只有2个字喽，毕竟我那个字就已经占尽天下之大风流了。程平安，你居然有喜欢的姑娘了！我啊，是谁啊？我只是说如果。对了，阿良，你到底刻了个什么字啊？我那个字，铁画银钩天下无双，比什么浩然、雷池好上太多。这里是让男人敬仰，女人腿软，天地都震颤的猛。怎么样？老夫刻字时可是一剑劈开12重雷劫云呐！哪个猛啊？当然是我阿良很猛的猛啊！有死我！真是光屁股拉磨。兔崽子懂什么？信不信我随便做出猛事出来吓死你？鹿儿，爹的话你可能不爱听，但齐墩山巅一战，你确实做错了。爹，你难道要我眼睁睁地看着你死在那儿？不是陈平安他爹，他当然不担心了。鹿儿，陈平安，你们先走吧。阿良，我要骑在你头上。小王八蛋，赶紧的，挑好没？本店书籍概不还价，是赚是赔，全凭眼力。小师叔，我想好了。山东李大爷。好像有。断水大牙，9两2钱，买定离手。冲疯了吧？抢钱啊！本店书籍概不还价。买来会不会看？哎，不给自己买一本啊？我字还没认全呢，买书做什么？阿良，那书铺的主人怎么感觉有点古怪？相比这个家伙，真正的麻烦还在后头。不过跟你们没关系。阿良，啥意思？书店才出多少钱啊？浮水湾那些画舫才是真的销金窟啊！啊？啥是画舫？小师叔，我们读书人不去那些烟花之地。哼，我们宝瓶当真是护小师叔，天下第一啊！走。走，赏景去。浮水湾是镇上最热闹的地方，最近恰逢灯会佳节，各位真是赶巧了。
小兔崽子，救回我李航啊！这些女子怎么画的都跟狐妖似的？小子，不懂了吧？这是红竹镇有名的花酒。我们红竹镇是三江汇合之地，这些船女都是前朝神水国的亡国移民。大黎皇帝下过一道圣旨，要他们生生世世、子子孙孙永世不得上岸，做那无根浮萍。老程，你快多给我们讲讲这些妖艳船女的故事吧。哎呦，你这小孩人小鬼大，又不是我一个人想听，阿良也想听，我帮他问的，对不对，阿良？你小子要点脸行吗？哎，说来也是段伤心事。这红竹镇虽有3江，但只有2位江神，而这最后一位江神的故事，便与这些船女的先祖有关。当初大黎与神水国交战，神水国势危被灭，他们的先祖们出逃，却无力渡江，本应被困死在齐墩山下。这齐墩山土地爷曾是昔年神水国的北岳正神，他忠义无双，暗中庇护这些船女的先祖逃亡，却因此惹来大黎皇帝龙颜大怒，便令这些姓氏的后裔亲手将山神金身砸碎，沉入江底。书上说，山神沉江如鱼儿离水上岸，神魂受尽折磨，却不能真正被置于死地。那后来呢？是一位女子冒死跳江，将那些金身一片片捞起拼凑，埋到了齐墩山，这才保住了山神一口仙气。但那名女子也因此魂飞魄散，没过多久便离开了人世。随着转世投胎，却忘了前缘。那个坏蛋山神原来是这么好的人，早知道对他好一点了。应该对他好的。阿良，我要回去。别闹，老子的花酒还没喝上呢。哼，那我自己回。我送他吧。告辞。有劳了。哎呀，李大爷真难伺候。鹿儿，找了你好半天。本来想买把匕首，路上防身用。爹之前严重了，你别过意不去。没事的，爹。我确实看不起陈平安，但一路走来，我也知道自己为什么不如他了。哦。二公子说过，命好的人躺着也能享福，命不好的人来这世上就是遭罪。他陈平安命不差，至少不用喊别人小姐、公子。前辈，你说陈平安他平时这么抠门，为何买书时又这么大方？对自己人大方点没什么。再说了，他这买卖也不亏啊。那本断水大牙是不是很值钱？有些年头了，怎么都该值个几千两银子吧？难道小镇以外的世道，钱才是最不值钱的？市井中的黄金白银任你堆积成山，开销起来不过弹指一挥间的事情。普通人一生的积蓄，这些人却能随手挥霍掉，真是人各有命，富贵在天。出身是没得选，可活法有得选。毕竟，路都是自己选的。爹，没有关系。二公子说了，到了大黎京城，有的是法子脱离贱籍。等军功积攒够了，说不定我还能成为高明夫人呢。我家女儿长大了，回头你和陈平安说声对不起，这事儿就过了啊。等到了大黎京城，我倒要看看是哪位世家俊彦能娶到我的女儿。这位仙子新面孔，何等娇艳动人啊！女儿仙子，选我，选我！这个弟弟，守身如玉，正人君子，死字头上一把刀。仙子，仙子，别走啊！啊，别！阿良前辈，让我来！姑娘，仙子，别走啊！金子喜欢吗？金子都不喜欢，仙子喜欢什么尽管开口啊！金子，
自然是喜欢的，但你不喜欢。谢官人。哎，不是，那什么，阿良前辈，不过这位小少爷可以独自登船。啊？哎呀，这小子没钱，这是何意啊？我可以不收他银子。阿良前辈，别叫，你要脸。小少爷，不上船吗？失礼了，走吧。哎，白给的都不要，你小子没救喽！阿良前辈，莫非你是专程在等他？那妇人难道就是所谓的麻烦？哼，一时兴起而已。我只是想知道，这张渔网到底有多大？这边，小师叔发现没？那买完能不能给我剩点？哎呀，小师叔一直在看那本大礼，要买就买那本。反正这都是我全部家当了，这是我写的私房钱，不够的，你来凑。怎么感觉这么瘆人啊？好像有鬼。那名斗笠男子已经身处杀局之中，东南西北退路均已被堵死，更有大理守门人坐镇。你不用出手，用你豢养的那几尾清明鱼盯住他就行。这么大阵仗啊，我区一个生意人，更帮不上什么忙了。几条清明鱼而已，换来的可是大好前程。这是你们大人物的风浪，我们这种小鱼儿，能讨个安稳日子就够了。安稳日子过久了，听不懂好赖话了。哼，磨磨唧唧，弯弯绕绕，有你没你都差不多。我丑话说前头，胆敢走漏消息，一律打碎击沉。李姐，事成之后，我虽不敢保证你能成为冲淡江水神，但至少能让陛下记住你的名字。富贵险中求，这笔买卖我做了。要不……谁？方才分明有2个活物的气息。无妨，收网到了这个地步，就算走漏风声，也无关紧要。宝平，真的有鬼！不知今夜能否见到许大人完整的一剑？好，进来吧。遮掩掩，你们大理就是如此待客的？墨家游侠许若，久闻阿良前辈大名，晚辈特意来请教一件。好啊，我正好想听你说道说道，这大理到底是怎样一个大理？你找我有事？陈平安，之前是我太冲动了，是吧？你的好意我心领了，
陈平安，七墩山上的事情，我想跟你说一声。对不起。陈平安，我只是跟你开个玩笑，真的，我不骗你。我眼神很好，刚才看你第一眼就觉得不对劲，但我没想到你真要杀我。在七墩山我就知道，无论是心性还是胆识，我都比不过你。为什么杀我？我家公子的那封家书，为何专门提到了与我讲过的烽火传讯？那是给我的暗示，也自然，只有我朱露能看出其中的玄妙。家书洋洋洒洒2000余字，皆是行书，唯有7个字是楷书：杀陈平安，得高命。听不懂对不对？你是不是连诰命这2个字都没听过啊？你这个有爹生没娘养的贱种，凭什么应对我？凭什么？我爹要我跟你道歉！我真希望那天你能像那个姓刘的杂种一样，被白山云一拳打死。如果不是宝平，你已经死了。陈平安，你站住！你是阴沟里的阿杂老鼠，不配直呼小姐的名字。你一直在引诱我出手杀你，是想让你爹没有选择的余地，对不对？卢儿，你为什么要这么做？为什么不和我说？爹，不要心慈手软，快杀了陈平安！以小姐的脾气，如果知道我对陈平安动手，就算我不死，也会把我废了的。爹，我求你了！趁那个阿良还没回来，杀了陈平安！快给陈平安道歉！今天你要是不出手，我就死给你看！快道歉！凭什么？就因为我生来奸极吗？别说了！我听公子安排错了吗？我生命就离错了吗？我哪里错了？陈平安，你知道我一直都很欣赏你，但是对不起了。没关系，路都是自己选的。阿良前辈，请出剑。太慢，把剑收了吧，别挥霍了一剑敲的精气神。真是个呆子。你有幸能请我阿良喝酒，就知道多问点关于我风光霁月的往事。哎呀，坏了坏了！前辈尽管放开手脚便是，在下生死自负。我像是在担心你吗？这是奸气！怎么会这样？既然你们做出了选择，那么该我了。剑来！韩良，我想好了，读书没用，烦得很。我齐景春要跟你去闯荡江湖，我要快意恩仇，我要喝最烈的酒，用最快的剑。哎，别摸我的头，会长不高的。韩良，行不行？
你给句爽快话。我钱都备好了，10几两银子呢。哎，去，毛也没长齐，净说些大话。啊，小齐呀！先生，你的我耳朵做事的。到底是谁打你打这么狠呢？那个姓左的。他呀，下手这么没轻没重的，是不是他讲道理讲不过你，恼羞成怒了？二师兄他倒愿意认输，可却故意说我读书再多，学问也超不过先生你，这不胡扯吗？先生你学问虽大，年纪也大呀，我年纪还小，总有一天会超越先生的。可他听不进去啊，非说要有本事，明天学问就大过先生，给我气的，趁他不注意飞起来就是一拳。虽然最后没打过他，君子动口不动手啊！君子当坐如师，立如棋，礼从仪，事从俗，牢牢记住。小齐啊，你终有一天会长大，变得稳重，只是不知道到那时，你的弟子，或是你看好的孩子，还有没有你现在这份坚韧，骨子里还有没有所谓的快意恩仇？爹，今天你要是留他一命，我就死给你看！陈平安，你知道我一直都很欣赏你，但是对不起了。没关系，不好，路都是自己选的。这是剑气。不要！前来！打住！太暴殄天物了！相亲相爱的一家人，打打杀杀多不好。你和你爹除了要把那颗英雄胆还有紫气书一并还我，还需要拿出你爹李家的符箓。但是这些只能救一个人，朱卢，你来选。恳请阿良前辈让朱卢离开，我愿以死谢罪，不用遭了前辈的刀。我说过，朱卢必须死。我求求你，放过他吧！那家孩子没有闯过祸，没有胡作非为过。鹿儿他不懂事，求你原谅他吧！我求求你，求求你！陈平安，鹿儿只是个孩子。可以了，有些惩罚比死残酷多了。你们走吧，我不想再见到你们。阿良，有没有酒喝？酒有的是。但我告诉你啊，伤心的时候千万不要喝酒，容易变成烂酒鬼。快意的时候喝酒，说不定就能成为酒仙。你好，林守义，之前我们见过面了。我的真实身份是大黎长春宫的太上长老，市井百姓眼中的山上神仙。我相信你，所以我想试试看，能否说服你随我一起去大黎长春宫修行道法。我爹说有高人引我入境，还说如果我不明不白死在外头，他不会帮我收尸，因为一个死人是不值得那些路费的。话是难听了点，可却是大实话。林守义，往前走出一步，你就算走上长生桥了。
感谢仙长好意，晚辈在此等候是为了亲口回绝。生在什么门户，姓什么，全由不得我。可该走什么路，我想自己决定。可惜了这块修道美玉了。林守义，出事了！有鬼！陈平安，这一路走来，无论是齐墩山还是砍竹林，我试探过你很多次，如今是最后一次了。阿良，你莫非要走了？哎呀，当初在龙须溪边，如果你的性格不对我胃口，哪怕你是齐景春挑中的人，我也不会跟你唠叨，只会留给你一头驴子，拍拍屁股走人。至于你能不能熬到风雪庙未尽出关，关我屁事。反正早死晚死都是死。虽然不知道阿良你的用意，但我多少也琢磨出来，是不是我跟齐先生认识的缘故，你才会这么伤心？齐景春他死了。其实我猜到了，却始终不愿，也不敢相信。他可是齐先生。他跟你一样，是一个不折不扣的傻小子。不是我阿良故意刁难你，这修行路上诱惑太多，恰好人心此物又脆如琉璃，经不起推敲。李一怀的机缘，林守义的修道天赋，都可以换成钱，成为你陈平安的垫脚石。尤其是李宝平，多好的小姑娘，万一被自己信任的小师叔伤透了心，我阿良的心都快要碎了。既然齐景春选中了你，还不愿过多试探，那就由我替他来做，看看你陈平安值不值得千锤百炼，是不是块真金白银。阿良，你放心，我虽然喜欢钱，但只喜欢我双手挣来的。我是怕齐先生会失望，怕我护不住宝平他们。阿良，你现在觉得我怎么样？要是觉得我不行的话，这门差事就你最合适。哎呀，我阿良随心所欲惯了，不喜欢你的风格。你的那种迂腐，换成齐景春的说法叫正直。但是有些事情，又做得让我很痛快。对我阿良来说，路要自己走，人要自己做。你陈平安也该这样，不一定全部都像我，但是腰杆要够直，拳头要够硬。最重要的是，活得够久。当年我拒绝了一个少年的请求，我跟他说，他读书比练剑更有出息，毕竟这屁大点江湖没什么好的。也就酒还行，但我现在觉得应该对你也说一句，相信我，你练剑比练拳更有出息。怎么了？见到鬼了？真的有鬼！大人为何没有地界？
甚至连一丝剑气都感受不到。徐大人出不出手是他的事，我刘裕身为兵部武选司郎中，亲手将他的脑袋拧下来。你就不怕他是那传说中的第12？我求他有那本事，老子还怕这张大的寡蛋！仇人啊！你别看我呀，看林少一，看陈平安，也不是，看阿良也行。啊，阿良！放心吧，小王八蛋，这尊阴神修道有成，跟了你们一路，是有人专门派来接替我保护。阿良，你大爷的！哎，这些孩子交给你。最少护送到大黎边境野夫关。前辈，为何愿意相信一个来历不明的阴物？哎呀，你长得这么不近人情，一看就是面冷心热、侠义心肠。是因为像前辈吗？你说话挺逗啊。哎呀！小鱼小虾一边待着去！林怀，你是不是天天踩狗屎啊？你才踩狗屎！把那本断水大雅打开。全家都踩狗屎。好好研究，别浪费了。你要去哪？等等我。阿良，刚刚那条鱼是什么啊？很厉害吗？哎，有什么能力啊？哎呀，你倒是告诉我怎么用嘛！最后，毛驴谁要啊？阿良，你不会要死了吧？那你可要把你的宝贝灯留给我呀！这家滚你娘的！有多远滚多远。我大黎铁骑奉朝廷之命缉拿叛贼，违令者杀无赦。我这趟来大黎，还有一件事。阿良，就是要跟有些人唠唠嗑。我想告诉他们，齐景春不在意的事情，有人在乎。陈平安，过来。你在祁墩山用掉的那缕剑气，我过意不去，教你一门18庭的运气法子，就当补偿了。那人根本就不是什么风雪庙未进，身份底细更是一概不知，极有可能是11，甚至12境的危险人物。这次一定要闹这么大吗？无妨，我大黎有着白玉京做镇国重器，不过是多一件的事。看好了。气若龙脉，取万山之祖令冲。此处为1庭，快过36关，至浮屠穴。
此为2停。击掠6洞9府至垂杨府，此为3停。行经百脉，气贯灵台至玉叶宫，此乃第4停。绕行4至，经过百害之躯，至此神府，此为5停。气降至胸前，聚于云门府，内外调和行云流水，皆以界险，此为6停。气至腹中，归于丹田，闻而不燥，冷而不凝，此为7停。气至腰间，聚集于拳门，此附着深藏不露的拳眼，积聚剑气深厚而不显，乃是而发，此为17停。气随剑走，剑意深长，一剑出鞘，终极归根。至此18停。记清楚没有啊？记住了，谢谢爸爸。等以后熟悉了路线，你可以尝试着慢行气机，慢，才是18停最有意思的地方。我赶时间，你们几个一起上吧。今天便是龙潭虎穴，你要放手一闯啊！拼上一身道行，未必没有胜算。有点眼力，你们长春宫的酒量没白喝。此等强敌，一生难遇，宁不死囊中流域，温泉。且人将稳出灵虎过金龙，压得住吧你！许若，你真是个傻子！见到了这辈子最仰慕的人，肚子里的问题是一个都没来得及问。祖母，你可知道这一架我为何要打？是因为母后要杀陈平安？离珠洞天的龙窑窑火旺盛，一个个本命祠被烧制而出，各方势力与大理买卖山头，划片分地，一代代金晶铜钱流入了大理国库。我大理宋氏经营离珠洞天数百年的收益，皆倾注于此。这白玉京是我大理最大的杀器，所以这场架必须要打。
我大理要告诉整座东宝平州，若有山上神仙敢与大理作对，他就要先掂量掂量后果。哈哈，这大理皇帝倒也有趣啊，厉害厉害。小宝平，这算是世间品相极好的养剑壶了，送你了。能不能借你那把侠刀降服一用啊？嗯。阿良，如果刀坏了，就不用还给我了，因为我跟你是朋友。这话暖心窝，我喜欢。放心好了。阿良，是不是还要干架？我帮你。帮你摇旗呐喊。哎呀，以前跟你们说我阿良有多强，剑术有多高，你们不信，还嫌我吹牛。你们呀，真是年少无知啊！我阿良这辈子就没吹过牛，护住他们。不是好事啊！如今斗力一除，我的修为很快就会恢复啊。这人间怕是待不住了。阿良，我爹和我娘亲还有我姐都离开我了，以后我不骂你就是了，你别走行不行？这一路鸡毛蒜皮的短暂相聚，临了感觉还不错。你们4个一定要记住，每一个强者的自由都要以弱者的自由作为边界。真正的强者，他们的对手是天地间无形的规矩，是世俗力量的强大惯性，是人皆有生老病死的铁律，从来不会因为践踏弱者而强大。必然是遇强则强，遇挫愈勇。比如阿良，打完这波大礼就要去别的地方，打遍那些个最强者。阿良前辈，我一定会好好修行的。陈平安，小小年纪，心思怎么这么重啊？这可不好，你是翩翩少年郎啊！哎，来，给我笑一个。走了。阿良这么急，还是那种不讲道理的急。小子，一定要好好练剑啊！以后要跟我阿良一样猛，更猛的话，那算了吧，难得很。阿良，你放心，你可要说话算话呀！我一定会好好练剑，知道吗？阿良，你说的话全都记住了。老头子，你说的没错，有他们在，才是有希望的人间。这个人间，好看得很，好看得很呐！为了这样的人间出手，才是我阿良。白玉京在此，13境之下，皆可杀。
他们说这是教化，是引导向善，是大道之行。一群自命不凡的老不死，用他们那套陈腐的规矩，像塑造泥偶一样塑造我。他们让我诵读那些他们自己都未必明白的经历，要我压抑心中所有的情绪，磨平我全部的棱角，变成一个所谓的人，一个符合他们三教理想的人。凭什么？就因我身为异类，因我血脉里带着不属于这个人间的东西，都是狗屁！什么狗屁教化，狗屁大道，全都是用来粉饰他们想掌控一切的野心。孽障，放！够了！这些因果还轮不到你管。出于私心，若他不逾越规矩，留他有何不可？这世间不该只有以强凌弱这一种道理。他跟那些人不一样，但我也不懂他，因为他，我才选择变成这样一个不伦不类的存在。陆老，栾巨子准备的如何？目前白玉京的12楼飞剑皆已关联整个大理气运，若是同时祭出，恐怕20年内都难再驱使。木儿，你随陆先生学习望气之术有一段时间了，能否探知那人的境界？感知还很模糊。陛下有些心急了，堪舆之学岂能一蹴而就？何况那人刻意隐藏修为，宋牧有所感知，已是出类拔萃，天赋远超同辈翘楚了。我儿子嘛，老夫观其气象，那人11境的可能性居多，12境也不是没有可能。陆先生，眼下白玉京尚未建出第13楼，如果对方是第13境修士，该如何应对？13境，你只需知晓，那11境的风雪庙阮氏，在宝平州已是极光片羽，而那13境的仙人，即便是在天下最大的中土神州，亦是凤毛麟角的存在。更何况上5境中最后2境早已失传，故而13境就是天底下最大的传说了。一旦跻身此境，就会被天道察觉，被迫飞升，故而得名飞升境。至于飞升何处，肉体魂魄如何，老夫就不曾知晓了。可万一真是13境呢？万一真被你小子乌鸦嘴说中了，也无妨。我大黎不正是靠着将那些万一逐个打破碾碎，才从卢氏王朝的附庸走到了今天？这些道理，宋玉章应该早点教给你了，只不过他不敢罢了。你娘亲看好你弟弟，不过我更看好你，否则你也活不过那年雨夜。原来是你。至于那位齐先生，是我有愧，大黎对不住他。可你是他的弟子，就很好。你这小毛贼，偷我大黎龙气倒是一点也不客气，可别只进不出，否则长春宫的水井就是你的新家。胆子这么小，当初还敢一次次跟齐先生发脾气。奴婢不敢。来了！面对围剿，不是逃跑，而是杀向京城。宋牧，该你出手了。一气化三清，三清化九霄，九霄生12，飞剑列周天。
天火、地火、人火、劫火，四方五帝聚真气。离火断魄，照干他；寒水洗剑敌神魂，前三连袭坤六段，12重楼剑气轩。今以心火为引，社稷为凭，号令而等。香火、砥柱、震岳、三海、桃枝、雷霄、紫电、经书、梵音、浩然气、红妆、云纹、齐剑。坐镇大离山河气运的12正神，我宋墨奉大离皇帝敕令，命你们结剑。居然连我们都要杀，看来这骨头够硬的。恐怕我们还不够数。东岳奉旨领剑，中岳奉旨领剑，西岳奉旨领剑。北岳奉旨领剑，南岳奉旨领剑。这可是立功的大好机会，绝不能让这贼人闯入京城。大胆狗贼，休敢在我大理御空飞行！来势汹汹啊！我是赵大理皇帝，识趣的就滚吧！有大理12正神在此，休想越过京城半步！你们已经被我包围了！狗贼，就是走吧，败给我不丢人。我大理东岳正神有不战之理。又是个呆子，给你机会你不中用啊！直接躺下不好，看个门儿，玩什么命啊？怎么会？东岳正神的金身还有飞剑就被击碎了，这不可能！行百里者半90。再来，西岳听令。大理如此欢迎我阿良，这剑再不出，有点说不过去了。呼，不对，是刀。到底是什么境界？10境、11境、12境，不可能！他已经是12境巅峰了。失算了，难道真是那13境的神仙？13境，栾巨子，13境。可是这大理不可败。狗贼休逃！山河炽烈，醉饮山河胆，一斩要分空。
剑气，烈云崖，猛字贯长虹。来，还有哪个不怕死的？剑锋，随笔墨。万古整孤火。狗贼哪里跑？念啊，怎么不念了？受死吧！都给我听好了，老子的是巨蟒。浩然，剑一出。扫尽不平路。你们大理没几个能打的呀！大理五岳都败了，我们根本没有胜算。文巨子还得多久？陛下，墨儿，起身祭剑吧。13级，居然有13级！原来我就是解决那个万一的代价，而且你知道我别无选择。你可以选择站着死，祭剑吧。墨儿放心，老夫会为你护法。你只需全力祭剑，那狗贼在阵中必死无疑。如果我死能碾碎这个万一，那我宋木接剑！击剑！这假东西还真厉害！去！公子，你怎么样？愚蠢之极！解决掉了吗？这刀还不错，但保平用还得放一放。萨里，可要接好了！不好，冲白羽进去了，快拦下来！都给他让开吧！不可！国师大人，怎么会？大的老的都快滚出来，老子赶时间。哦，石镜武夫，大理宋长靖，愿酣畅一战，虽死无憾，不枉此生。不错。喂，里头的5个，哪个是大理皇帝？还不快出来磕头认错！我数到10，1。我有止境宗师的体魄，神仙刀也不过如此。怎么，这就用双手了？听说你扬言要单手锤杀齐景春，这剑气竟能直接震碎体内经络！墨家雷甲，
好就此收手。你是那个栾什么来着？墨家栾长野。哦，我就奇怪宝平州怎么有人能造出这么一个拙劣的小号白玉镜，原来是你呀！我造此楼时，曾向齐先生讨教过。齐景春人都死了，还能拿他当这白玉镜的护身符？脸皮比我阿良还厚啊！我跟前辈没法比。齐先生说起前辈时，也是前辈此时的表情。别以为你这缓兵之计我看不穿，我若再劈一刀，齐景春为大黎国运带来的裨益，我会全部收回来。多有得罪，大黎宋正纯见过阿良前辈。你就是大黎皇帝？行了，身为帝王还敢偷摸机身炼器，是实境修为，胆子不小。伸出头来，让我砍一刀。好，我死后只求前辈不要为难大黎。跟我谈条件？还没睡醒吗？陛下，胡说！阿良，不可以杀他。崔禅，你这个不争气的王八蛋，还有脸来见我？真当我阿良不敢把你一刀砍死？阿良，是你当年亲口说的，我崔禅可以走自己的路。任何人在追求一件事情的时候，都会付出代价。但是阿良，齐景春后半生的心血都在大理。你放屁！人都没了，还有脸跟我说这个？我说的是事实。齐景春真的希望大黎能够走出一条不一样的路来，哪怕到最后他只有失望，你也不能否认齐景春选中的人依旧是大黎龙泉县的孩子。你从小就喜欢跟齐景春争这争那，争不过就争不过，有什么好丢人的？玩弄这些上不了台面的伎俩。老头子这一生惊天动地的壮举多了去了，哪怕最后自求于功德林，依旧洁净温和。齐景春也一样，可你崔禅就不行。先生一向器重齐景春。放屁！你崔禅就是太聪明了，心比天高，哪里想得到最后齐景春都能跟那些老王八蛋打得惊天地泣鬼神，你崔禅却沦落到不人不鬼不神不仙的下场，咎由自取啊！所以不为我也为齐景春。阿良，请你就此收手。不说了，跟你这种钻牛角尖的聪明人讲道理，我不如找李怀那个小王八蛋吵架去。我最后一次见到老头子，他说你所追求的学问其实不错，但是做的不对。他最后还说，你的字帖写得真漂亮，早知道是这么个师徒反目的光景，当初就该多跟你讨几张。先生也觉得自己是有错的。老头子嘴上不认错，你们做学生弟子的蹭吃蹭喝那么多年，就不能揣着明白装糊涂？老头子的通天本事和为难之处，别人不知道，你崔禅还不知道？先生错了，先生的错，先生错了。大黎皇帝，算你运气好。我的长生脚。放心，他缓2、3日便可无恙。魏部，
老刘的命是你救下的，我个人欠你和祁敦山一个人情。顺手为之而已。那位捞起你金身的少女转世，我会让长春宫倾力栽培。我会吩咐他们，返回大离京城的时候，先步行走过祁敦山，再与共背归。无以回报，只能再谢你一次了。那么多次轮回转世，早就不是他了。你为此耽搁了那么多年正道金身，如今还不愿意放下吗？既然拿得起，就没有放得下的道理。我不懂。我有一事很好奇，你身为京城守门人，先前为何不完整递出一剑，对付那个刀客阿辽？刀客？他可不是什么刀客，向他问剑我还差得远。我年少时之所以选择剑修这条路，就是因为他。你们宝平州是个与世隔绝的小地方，但你应该听说过，当年3、4之争，有人仗剑硬闯2座儒教学宫，那人之后去往剑气长城，砥砺剑道100年，更是在那场决定人妖2族命运的13之争中，以一己之力扭转乾坤。你被他捅了一刀还活蹦乱跳，够吹一辈子了。圣人天地，规矩使人，此处人间不可久留。哎，知道了，知道了。别给脸不要脸！当初你们干的破事儿还不够吗？催你娘的催！有本事下来打我呀！来啊！哎，这把刀帮我还给那个叫李宝平的小姑娘，她是我朋友，记得客气点啊。没问题。将来小宝平策马饮酒，黑刀别葫芦。你们人间有眼福喽！再敢对那群孩子动手，我阿良就算是破开天幕重回人间，也要让你们大理亡国！记住了。来，天上的告诉我，是佛法远还是道法高呀？到底是谁的本事大，拳头更硬？居然是13级巅峰，第14境。那就由我阿良给你们打过再说。你总喜欢跟蝼蚁讲道理，这家伙就跟你不一样。可我为什么觉得还是你更好一些？他可是阿良，天底下最潇洒的剑客。老头子，你说的没错，有他们在，才是有希望的人间。这个人间，好看得很，好看得很呐！为了这样的人间出手，才是我阿良。老大见仙，这是我阿良送剑气长城的大礼，务必收下。镇业，此地，金术，红柱，临门，浩然气。
哼哼，诸位起见。送狗日的阿良！都给我等着！豪杰捉贼，剑修杀妖，随我一起看看！陛下，好一手无上秘术，朕的长生桥已经断了。长靖，从这一刻起，我赋予你监国之权。若有人借机兴风作浪，一经发现，杀无赦。那么娘娘她，我亲手处置。如今的白玉镜，想要斩杀上武境的修士，则是痴人说梦。说不定阿良出现的这么巧合，都是有人暗中传递了消息。出此百家中，肯定有人不希望大黎顺风顺水，吞并整座宝平州。好一个千年未有的大争之势，乱世格局。剑呢？我的剑呢？不是还剩下6把飞剑吗？为什么一点也感知不到了？6把飞剑已经被那个阿良全部抢走了。飞剑没了就没了，天塌不下来。没了就没了？你怎么能说得这么轻巧？这12把飞剑，对大黎日后南下有着不言而喻的。对于一国君主而言，不要怕天大的麻烦，只要能够解决，就意味着你的王朝会变得更强。如果无法解决，就说明你治理江山的本事还不够。眼下这道大坎儿，我和大黎都没能跨过去，很遗憾，但是我不后悔。为什么？因为这愈发证明，我一手订立的大黎国策是对的。山上之人，无论善恶，都需要被关进一座笼子。他们做神仙求长生，大黎绝不干涉。但一座王朝必须有其底线，至少要让那些山上的神仙在某种规矩之内行事。我要让我大黎有底气和本事，为神仙眼中的蝼蚁般的百姓讨回该有的公道。虽然现在能讨回来的公道很小，就这么大一点儿，可是比起那些给山上神仙们为奴为婢的王朝国家，已经是天壤之别了。但我希望以后可以更大，我大黎可以站着死，绝不跪着活。如果这一点都做不到，怎么能马蹄南下，一统保平州？你记住，人自欺则天欺之，人自强则天与之。所以说，我们大黎选择的这条路任重道远，你不要气馁。在10年或15年之后，你依旧可以亲近你的叔叔宋长景，但绝对不要心生依赖。你只有比他强，他才会认可你。还有，你在意的那个陈平安比谁都能记仇。他只是从小吃了太多的苦，学会了隐忍。这种人成为了敌人，才是真正的心腹大患。趁着那人刚刚飞升，暂时肯定不会返回人间。要不我们一鼓作气，斩草除根，除掉这个心头大患。不行，万一那人以后回来，大黎真就亡国了。我此生真正的志向是与整个天下的山上神仙讲一讲山下的规矩。如今看来，毕生的心血付诸东流，无声无息。
爹，千里之行，始于足下。以后3餐要准时吃。崔国师，这场无妄之灾，我该怎么办？等死。你在胡说什么？运气好的话，等个半死。那你崔禅能好到哪儿去？你一开始就认识那个什么阿良，对不对？所以你为了讨好他，故意打开京城大门，任由他一路杀到那座白玉京之前。你这是死罪，死一次都不够的死罪。如果我不撤去京城大阵，白玉京之前肯定要死人。我是一个跌倒过很多次的可怜人，吃得住头。但娘娘你不一样，如今宋牧已经失去了利用价值，所以估计你巴不得那小子早死早超生啊。国师怎么睁眼说瞎话呢？那把原本用来坐镇白玉京13楼的飞剑符箓，被赠予了你的心腹大将，有望跻身上武境的杨花。但陛下又下懿旨敕令，让他走上了江水神明的长生断桥不归路。怀璧其罪。等于断了娘娘你的左膀右臂。你是说，陛下在敲打提醒我？娘娘果然秀外慧中。不妨想一想咱们大理5岳正神的下场。大理此前欲将披云山破格升为北岳，一夜之间山河洗牌的局势变得暗流涌动。不过很凑巧，大理出现了一个胆敢斩杀2名宗师死士的外乡人，所以陛下意外地收回了成命，以此稳定5位正神的军心，让他们与大理荣辱与共。虽然终局尽输，但陛下终究达成了一些东西。君主任用臣子，有些时候不妨用一用那些犯过错、吃过打的人，甚至可以重用，因为吃过痛、长过记性，就会格外听话。那崔国师觉得，陛下为何敲打我？你费尽心机让宋吉新成为白玉京的主人，获得12柄飞剑的认可，看似是娘娘对儿子的补偿，其实没那么简单。一座王朝始终需要2件东西：垫脚石和栋梁柱。宋玉章虽然是前者，也确实该死，但娘娘私藏他的头颅，却是越过了陛下的底线。至于你为何要将长子宋牧作为弟弟宋和的垫脚石，我不感兴趣。你只需要知道，想与我崔禅结盟，就不要做蠢事。崔禅，崔国师，下不为例。当年与你说过的事不过3，你要珍惜。至于你，宋正纯说了，让你去长春宫结毛修行，跻身上武境方可回京。在此期间，你掌管的竹叶亭将转交给崔国师。谢陛下隆恩。宋和要留在养心房继续读书。你若是觉得山上孤寂，就带着宋牧去长春宫修行，一切由你自己决定。杀人不过头点地，诛心之痛万万年。崔禅，你这个人真可怕。可怕吗？如今的我，连我自己都已经看不清了。今天在学塾读书多不多呀？少说点风凉话。
看来你们先生切断了你与崔禅之间的神魂联系，是个不错的选择。我的神魂被困在这具躯体中也就算了，还必须天天认错念书，我就不该来这破地方，还动天伏地的。他娘的，这地方根本就是我崔禅的倒霉地。不错，总算是有了点少年模样。不错个屁呀！天天罚我读那几本破烂书，还要我给那个姓陈的当学生。哎，我跟他陈平安能学什么呀？烧菜烧炭呢？不是老头子你咋想的呀？你要是敢出现，我这次保证骂你是狗血淋头。少年侠气，英雄胆色。那我可没指名道姓，这还能听到？那可说不定。毕竟你曾经是他的首徒，感情深呐。不可能，不可能。哎，有人又要读书喽。是不是你故意泄密，将我的话传给了老头子？没你这么欺负人的！我就不读，我怎么都不会读。天地有正气，杂然不流行。下则为荷叶，上则为日星。一定要这么记仇吗？当然。抱拳买醉了。这大风大浪的有啥看的？真是没见过世面的穷酸秀才。让我逗逗你。哎，老爷子。那你觉得咱们大黎的风光咋样啊？很好，很好，人杰地灵。那咱们大黎国师的骑术是不是很高啊？很高，很高。那大黎是不是北方最强的？最强，最强。看来老爷子是个大人物啊！哎，要不要去尝尝那画舫花酒啊？贵不贵啊？哎呦，可以说是花钱如流水的销金窟。哦，等我上岸，我找我新收的弟子借去，他可有钱啊！老爷子，我跟你开玩笑呢。你这人脾气太好了点儿，哪有你这么好说话的？哎，真想喝酒，我带你去喝自酿土生，便宜又地道。对了，你可曾听说过山崖书院的齐先生？啊？不曾听说。大黎是有点不一样啊。我曾经途经一座只有2个边族的边境小烽燧，结果有仙人落下讨要吃食。要是换成别的国家，那还不得跪下磕头，双手奉上啊？可他俩是挺直腰杆跟仙人说话的。嘿，感情老爷子你还看见过神仙呢？哎，那些个外乡游客都说我们冲淡江下边有水鬼河婆什么的，可我乘船30年了，一次也没见着过古怪玩意儿。口言善，身行恶，活妖女。口不能言，身能行之，活企业。希望你能够坚守本心，向善而行。哇，这边更好看！凭什么不让我们进去？你就不想知道，为什么阿良说我走的不是你那条武夫之路，而是追求大道的炼气士之路？想知道，但没好意思问。你也不好奇阿良那只银色小葫芦的厉害？连他都说世间少有，应该很珍贵了。那你知不知道，你当初错过了多大的机缘？我体魄最差，如今已经能跟上你的脚步了，就是因为那葫芦里的酒，你没看出来？何时行路，何时休息，我心里都有数。我们的路还长，不光是你，我希望大家以后都不用那么吃苦。哦，原来你早就看出来了，阿良就这么走了，朱鲁朱河也走了，忽然之间冷清了不少。如果朱鲁还是这样的性子，总有一天他爹真会被他害死。为什么明明有这么好的爹，却不知道珍惜？
你以为世上每个爹娘都很好吗？别人不管，我的爹娘就很好。不过天底下的父母不是简简单单一句“天下父母心”可以一概而论的。陈平安，你可不敢分心啊，下刀慢一点。我尽力，以后你也能像阿良那样飞来飞去，不牢固一点，怕是背不了几天。找死！敢欺负我家少爷！我家小白根本就没有碰他。陈平安，先别哭，具体怎么回事？你们家贱畜伤到我儿子了，怎么回事？刘怀，是我没管好小白，对不起啊。但是他主动惹小白的，还刺伤了小白的蹄子。小白根本就没有伤害他，没伤到就没事了。等真伤到，那还了得！你们所有人在一起都不够赔的。让你父母出来说话。所有事情，我可以做主。屁大点孩子，好大的口气！我家小白乖得很，不许你们乱泼脏水。你把事情的来龙去脉好好说一遍。小贱种，我儿子也是你能好吃的。你去打死那条畜生，丢入江中。至于这丫头，伶牙俐齿的，留她一命，给我家月儿当贴身丫鬟。小白不能死，不能死！你们打我骂我都没有关系，我跟他们认错。认个屁的错！你现在已经没有任何错了。杀驴！滚开！老子可是3境大宗师，别说我欺负孩子，好怪就怪你自己找死！匪人如此，丧心病狂啊！这可马景素，你快点亮出你官家身份呐！给我弄死这个贱种！你放肆！本官是这条绣花江尽头的宛平县令，我要治你的重罪，让你吃牢饭！只要是个人，到了懂事的岁数，就要讲道理。少年，先生，老夫劝你一句，适可而止。老先生，我只是要一个道歉。休想！到了宛平县下境，本官要让你这个匪徒见识一下我们大理的律法。你好像觉得自己的拳头比我的灵虚剑更能讲道理呀！那咱们的道理不太一样。灵虚剑，出！救命！救命！我不会游泳。王先生，你活了这么大一把年纪，道理都学到狗身上去了吗？我错了，我错了，是本官错了，少侠饶命啊！对不起，陈平安。你该说的对不起早就说了。我们今后去大隋的路上，还是像今天这样，不惹麻烦。但麻烦找上门了，绝对别怕麻烦。做不做得到，刘汉？我可以的。陈平安，你打架好生猛啊！要不然以后我也叫你小师叔吧。以后再说。如果以后真遇上了拼命也打不过的对手，那就赶紧认错认怂，不丢人。活着比什么都要紧。小师叔这件事不行的，我觉得可以行。我反正听未来小师叔的。小师叔，簪子，你头上的簪子不见了，上船之前明明还在的。簪子就这么没了，不找找？估计是有人拿走了，没关系，上面那8个字才是真正的道理，我已经记在心里了。等我以后给自己做一只，刻上一样的字。善。
能否殊途同归？走走再看。小师叔，你是不是有心事啊？我就是想到了一件事情。小师叔，你说出来听听。我刚才就是想，要不要也跟你们一起学学书上的学问？我怕以后跟人讲道理，事后万一发现自己是错的，该怎么办？你和阿良打架都那么厉害，还讲啥子道理呢？我也觉得不用事事讲理，人各有路，我们坚守本心即可。小师叔，你别急，我觉得这件事情很大，我必须要认真对待，仔细思考。其实我是有私心的，每当我与人对敌的时候，只要觉得自己的道理是对的，那么我心底就像有人不断在告诉我，你这次出拳会很快，而且我下一次出拳一定可以更快。不管是谁站在我面前，我陈平安都可以出这拳。我怎么觉得有点像齐先生讲述圣贤大道的时候？我真是瞎了眼了，找了个没骨气的男人，自己婆娘被人打了也放不出个屁来，人都被欺负成这样了，干脆我给你李二当爹算了。不愧是我李二的崽儿，爹要连夜出山一趟，跟你娘亲说一声，我很快就回家。我也只记得那一天，什么都怕的窝囊废老爹，很像桃叶乡那边的富贵老爷。哎，陈平安，我们以后回到小镇，请你去我家做客。你爹娘和你姐姐不都已经离开小镇了吗？哎，别哭别哭，你爹不是答应过你，只要真正成了读书人，他就会来探望你的。可是我一读书就喜欢偷懒犯困，我怕我当不了读书人，爹娘就再也不要我了。别胡说，你爹娘如果不心疼你，还会送你去学书念书吗？可是我家穷，买不起牛。你现在还穷？那本断水大牙也值10两银子呢。我还有头驴呢。小师叔，你的问题道理的对错，我想明白一点点了，要不要听听看？我要讲仁义道德、乡俗规矩、王朝律法，分别对应君子贤人、市井百姓、违禁坏人。君子贤人，读书越多，道理越大。但是道德一物过于高虚，终究只能律己。一般百姓只需遵守乡俗规矩即可，而王朝律法则是用来约束坏人的一条准绳，而且是最低的那根绳子。那是法家，法必从如来。天下人间各有各的规矩，相安无事，世道清明，天下太平。君王垂拱而治，从而圣人死，大道直。这又是道家。一法通万法通，天底下最根本的道理必然是一致的。阿良也说过，世间道理如精深而气博杂，需要自己找到那个因。为何会吹灭我的灯呢？难道又有读书人闯入我的山里了？
女鬼为什么专挑读书人下手？书上说，她曾身披嫁衣，却被心爱之人抛弃。不过这种山水志多是杜撰，不必当真。哼，女鬼有什么办法？你看，他有种出来试试，都不用阿良出手，陈明安一拳就能把他打趴下。陈明安，我想尿尿。你就近解决，我在旁边守着。万一真遇上鬼怎么办？怕什么？阴神前辈不就是鬼吗？对啊。小白，胆子大点。哇，野花出事了！有鬼！有鬼呀！那凶手，那领导手，还有那边的。成全我吧！大家都站在我身后，小心！诸位莫要近身，这小儿辈污秽缠身，邪乎的很。道长，救救我哥！救救我哥！人来可处置，鬼来可躲闪，千邪弄不出，万邪弄不开。退！哥，神仙显灵，多谢道长相助。贫道名叫贾胜，道号玄谷子。这枚辟邪符是贫道以福权绘制，可驱邪避灾，保你们周全。只需70文。我买，我和哥哥一人1张。那我。太好了！这演的也太差了吧！小镇丑陋，外面都没知情。看破不说破。哎呀，我看诸位远游至此，已有血光之灾呀！老道，你不是瞎子吗？怎么看到的？贫道看人不看皮囊，只需心观气象。萍水相逢也是缘，我这儿还有些剩余的辟邪符，可帮诸位驱邪避灾。便宜些，每人50文，怎么样？感谢道长，但符纸就不买了，我们会小心的。哎，此山大有古怪，诸位还是要有备无患呐。我们儒家圣人有教诲，萍水相逢，不与怪力乱神。罢了罢了，佛家不渡无缘人，道门不救蒙蔽汉，你们自己小心便是。哎，看这天色，山雨欲来呀！起来，没用的东西！师傅，咱们演的那么卖力，那伙人还是没上钩。老夫虽目不能视，但是心明如镜。那些人不简单呐！上次三指山，辛辛苦苦一场捉妖，最后赔得精光，半文铜钱都没挣到。这回要是挣不回来，咱们都得喝西北风。师傅，你不是常说我们修道之人要有平常心吗？谁给你的胆子？哎，教训起师傅来了！小杂碎，也敢对你师傅起杀心！师傅，你就放过师兄吧，我答应师傅，3天之内争取多给师傅1级符权。不是争取，是必须。
雨落，怎么下了车？饭都要晃出来了。公子，马儿突然受惊，不愿前行。王国的皇亲贵戚，连马车都驾不好。畜生鼻子灵，这可不是活人走的路。无妨，前行1里，再向东拐3里，就能上官道。看来国师大人读了不少圣贤书吧？在外不许叫我国师，我的话你当耳旁风了？想杀我？要不要取出几颗困龙钉来，让你恢复点修为，多点胆量？公子，奴婢错了。知恩图报的道理，封神谢氏没教过。看看余洛，亡国太子还鞍前马后伺候我，他心里会没有怨言？只是比你更会当狗。这次远游，你们切记不可暴露身份。是，公子。哎，陈平安要知道地图被我动了手脚，别说收我做徒弟了，非打死我不可。啊，不过我可以把脏石头泼给你嘛，反正我现在是崔东山，不是你崔禅喽。无名山岭凶主蛰伏，没了阿良，看你撑到几时。燕子低飞射过刀，马一般加山白毛。月亮升毛，大雨冲号，天上挂满鲤鱼斑。明日山谷不用烦。那老邓人真是乌鸦嘴。我们好像一直在绕圈子，这片森林不对劲。怎么了？难道是这张山水形势图有问题？还是说，我们已经被什么东西给盯上了？陈平安，从刚才开始，我就感受不到阴神前辈的气息了。要不我们往回走吧？不行，我曾经听龙妖的姚师傅说过，在山中遇到鬼打墙，是被不干净的东西遮住了眼睛，这个时候绝不能走回头路，否则会越陷越深。那该怎么办啊？有种土法子，是男孩向暗处撒泡尿，或许能破这障眼法。尿不出来呀！小叔叔，你看那边，陈平安，我们是不是撞鬼了？别慌，既然走不出去，那就看看这鬼打墙的背后究竟藏着什么名堂。好重的妖气，竟能引动山水气候的变换。小雪儿，去福泉。小伙子，随我除魔。点点道24山有金山银山，道道点24山有龙潭虎穴。师傅，子时。区区邪祟，乘着五雷轰顶。来，尽管来，全都化作贫道的无量功德。师傅，还有一只在你身后。就是一尊阴神，境界不低。他往哪个方向去了？子时方向。追！大家靠近，别走散。这不是我刚才尿尿的地方吗？师妹，我们是不是真撞上鬼了？贱婢贵，少婢满，轻婢重，许愿来。老平，老平，你们在哪儿？等我。
莫非是那书中女鬼的手段？宝平，李怀，李守义。不行了，不行，不要丢下我。是宝平他们。快上符！这么多贵客，1、2、3，有3个读书人，到底哪一位是如来君子呢？我们只是路过此处，无意打扰，可否请小姐放行？小姐，没看到我的衣饰吗？叫我楚夫人！我来晚了，帝师前辈，居然有一尊阴神护着你。这位阴神前辈真是识人不清。如果要是放到几年之后，妾身这次肯定就不肯亲自露面了。所以，恕妾身今日无法招待。帝师前辈，放心，不会让几位小郎君久等的。休想！杀天雷！师傅是个假阴尸鬼，没完没了！好啊，出国未到这么多年，头一回撞见红衣厉鬼，赚大发了！几位施主退后，我们来对付他。多谢道长相助。小伙子，现出真身，助我一臂之力。人来各处止，鬼来各座山。千邪弄不出，万邪弄不开，奇迹如律令。妾身还以为你要使出什么神通，结果竟然只是这种不入流的歪门邪法。小伙子，还没结束！
你有办法带我们出去吗？你们中了那鬼巫的术法，已经走上了黄泉路。我强行带你们出去，说不定会重创你们的肉身和魂魄。神会消散，道气长存，不起作用。这些灯笼并非普通的鬼火，只要灯笼亮着，任何术法都会被镇压。眼下只有一个办法能争取机会了。我明白了，小伙子，小妖，坚壁鬼物，贫道这一次就替天行道，要你无来后典。老瞎子，刀法不精，妾身就让你晓得什么叫做锥心之痛。吃香！师兄，九儿，我跟你拼了！血为雨雨，气为雷霆，一气如律令。你到底是神是鬼？老瞎子，你太让妾身失望了。你如此贼喊捉贼，死了岂不是便宜你？你应该生不如死。陈平安，就是现在！别手印！云上朗朗，仙人指路。抓准了，浪着个毛，快走啊！啊，是谁呀？足剑飞石，就是这里。没空陪你玩了，走。小师兄，快走！我去见老道人。走。休息！你们真以为抗得住我的掌心？都得死！不管怎么样，往南边走，只有那边没有高山阻挡。大家跟紧。这片森林好像不对劲，小心！知道了，又出现了。走这边。好生俊俏，小姐的眼光真好。刘贵哥的美。是小姐请来的客人，到底想怎么样？小姐只是想请几位郎君到府上一叙。陈平安，我还有2道剑气，杀他一次，迟了。小师叔。欢迎各位贵客登门拜访。你们可以喊我楚夫人，可惜我家郎君远游未归，只好由妾身招待你们。究竟要干嘛？妾身自然是要亲自为你们洗脸、抽筋、追星，尽地主之谊了。几位真的不见了？看来
还是要切实亲自迎接了。我以前最喜欢读书人，可当我被我的郎君辜负以后，我才知道，天底下的读书人全是负心人，全是负心人，全是负心人。